李泽熙收获了几个粉丝哦。李泽熙收获了几个粉丝，来南松散叶。来六，早餐来六。收获一个粉丝是吧？好，刚刚那个乌龙府本头姑妈妙音歌队向那个到来的赴美青年音歌队做了一个展示，现在赴美青年音歌队他们几个队员代表也会给他们演示一段赴美青年音歌。赴美一共有这个来了六个人，三个来打锣鼓敲锣鼓，然后三个来跳锤。去年的六月份的话，赴美青年的教练和领队来过一次乌龙府，这是他们第二次来乌龙府。这次一共来了六个队员代表，现在教练在跟他们商量，因为他们只有三个可以跳锤的。等一下你会让他们帮你们加点那个空和叉进来吗？还是就你们三个？可以叫他们加吗？没有啊。你有问过吗？没有吗？没有吗？有吗？那不是还有一个空，那是锣嘛，加吗？他会帮你打吗？锣？那可以叫他们帮忙。Later when they play, can ask him also play this, join them together. You want them to join? Yeah, yes, I think he can. Okay, 把帅把本本本啊帅哥队。好，来来，他们来，他们来，欢迎欢迎。啊，在哪里啊？这边哈，好。可以了吗？拿什么？叉是吧？嗯。这我得看。
Thank you.